1个多月了。你平时开什么车呢？平时呢，我就是只有这么一辆车了。我老婆也要开，我也要开。那么后来的话，就朋友那边去借了一辆过来。有一个朋友他有多余的车，那就是说今天问这个借，明天问那个借，那只能这样了。徐先生的奥迪 A4L 轿车已经在绍兴宏奥奥迪 4S 店停了1个多月，说是为了解决车子异响的问题。徐先生生活在杭州，他说在一个车展上得知这边购车有优惠，就在2020年9月份左右下了单，落地价31万多。2020年的11月初开始出现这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车头异响。车头异响？对，有嗡嗡的异响。它是偶发性的还是一直都有呢？它是这样的，天气冷的时候这个声音是相当明显，天气热的时候这个声音轻一点。徐先生现场把车开出 4S 店，带记者转了一圈，没听到他描述的异响。他提供了之前的录音。开始就是说这个问题不能确定在哪里，那么说要找厂家老师的指导，那么就是说一直拖到去年的3月份，那么后来换了一个 MTF 泵，那么换了之后，那么还是不行，拖到现在，拖到上个月，那么我把车子开过来，他们现在来跟我说是那个变速箱的问题。检查过程中啊，它是这个声音，它是每次取证它都不足，就是说我们去检查的时候声音是没有的。他说的有这个声音呢，我们曾经也上门去过。也没有这种声音，那么后来跟他沟通过，这个我打断一下，包括现在赵师傅也在，当时跟何国富2个人来试，那么有没有试出来？2021年2月6号，上门来试过一次，赵师傅跟何国富2个人来试的。那时候我去试的，对，当时有声音吗？确实听不出来，听不出来。当时，那你现在这样说，你那个时候来是不是声音很明显的？声音来试的时候也不明显的，真的不明显的。这个视频里面的声音确实是有，我承认，但是我们去试确实没试出来这个声音。真的，这个声音现在是跟那我现在我跟你说，我也没话说，对不对？因为你们当时你跟何国峰2个人来试，那说实话，这个声音确实很明显。4S 店的冯经理说，去年3月份他们并没有更换徐先生所说的 MTF 泵，而是更换了油液。根据他的这些描述，我们初步的就疑似的就分析这些点，尝试性的给他操作一些项目，就比如说油液先给他换一下，那希望能改善或者能解决。冯经理表示，由于取证不足，他们只能邀请厂家的人员过来检测。之前由于疫情耽误了，最近厂家工作人员过来了。对车辆的变速箱数据采集了一下，他们说变速箱的数据是正常的，然后也分析不出是哪里不好或者什么。但是客户反映这些声音呢，就疑似就在这一块区域。那我们也经过多方沟通，给客户争取了，就换一个变速箱总成，就没有明确的它这种现象能够足以证明某个部件就是坏掉了或者怎么样的，只是我们就不停的在就是给客户想办法解决这些。关于徐先生所说车子在 4S 店停了1个多月，冯经理进行了回应。中间取证的过程中，取完了之后，我们也通知客户可以先开走，因为不影响，没有安全隐患的，任何影响都没有的嘛。那当然，客户说想放在这里，全部能弄好。这个东西我跟你说，你给我打断一下。你说中途取完证之后，那是叫我开的，那你开的时候取完证之后，你要跟我说换个油泵。是不是？对。那我不可能说中间隔个这么3-4天，我到时候再开过来。我们也有反馈过，也可以愿意提供上门取车，包括我也愿意本人我上门去给他开回来，或者怎么样的啊，这是额外的。但徐先生说，对方提到要更换变速箱，他心里很慌，不太敢开这辆车上路。那换个变速箱总成，那我反正也没意见，那我就是说你一个变速箱给我延保2年。只是延保变速箱对吗？对，再加上那个维修的话1个多月了啊，那么交通补偿费这一块呢，我们愿意跟厂家去沟通一下，看看争取一下，看看能不能适当的基于这方面的一个关怀。关于那个交通补偿客户中间还跟我说到一个万一换了变速箱有什么折旧啊之类的，那这一块的确实在相关的政策上面确实是没有的。那么我们沟通下来，愿意给他延长1年的一个变速箱的一个质保。冯经理说会把徐先生的诉求再反映上去，过2天给答复。188黄金眼记者报道。